欢迎收看明星逗逗乐，感谢收看本频道。上次我们提到，在探班央视的直播活动中，周深一个人的时长就令很多粉丝激动了好久。之后 CCTV4 连发四条带有周深的微博，并且呢创建了四个话题，可谓是诚意满满。在这几天的央视中秋晚会的预热活动中，周深又被提及，前后五条微博，五个话题，这个牌面真的是给足了。周深第一次吊威亚。近日央视中秋晚会正在筹备中，晚会不仅有浪漫的舞美设计，还运用了威亚技术打造更多视觉冲击。表演嘉宾周深和李玉刚表示，威亚技术非常新鲜，希望能给大家耳目一新的感觉。优秀的人只会更加严格地要求自己，从最开始的站桩歌手到现在尝试吊威亚，只能说周深的努力配得上他今天的热度。周深穿威亚服模仿太空状态，今年央视秋晚舞台上方呈现交叉放射状的威亚索道，为舞台增添更多的变幻效果。周深说，感觉很新鲜，虽然一开始很害怕，多样化的威亚设计也让表演嘉宾李玉刚表示耳目一新。在拍摄的现场会不会又是尖叫声一片呢？不过这真的是一个挺考验人的环节，周深一定是做了不少心理建设。周深随身带着央视记者送的尺子。近日央视中秋晚会正在筹备中，在探班采访中，主持人提及之前送给他的尺子，周深马上说道，那尺子现在还在行李箱里，这把尺子背后竟还有深意，今日份可爱。虽然很简单的一件东西，但是能做到随身携带，看来是对周深很有意义，很有启发的，或许这就是大家喜欢他的理由吧。周深说，他的信仰是心中的热爱。当被问到信仰是什么的时候，周深回答说是热爱。有了心中的那份热爱并坚持，就可以挺过最困难的一关。趁着大家愿意听我唱歌，我想抓到每个机会让大家听到，不想浪费每一个舞台。同时他也鼓励大家记住，你们也有一束光在闪烁，只要你一直唱下去，我们就会一直听下去。你做你喜欢的事情，我们做我们喜欢的一件事情。虽然没有见过面，但是都能够被对方所感动所激励。论周深的求生欲有多强呢？随着中秋节的临近，一年一度的月饼大战已经悄然打响。采访中周深提到五仁月饼很好吃，立马强调我觉得，还被主持人安慰不要怕。谈到月饼时，周深表示感觉不太好接受这个味道，然后马上澄清，当然你可以喜欢里面有肉。网友，这刻进 DNA 的求生欲。讲真的，周深的严谨是出了名的，连带着他的粉丝都是严谨的一批，从来不敢拉踩其他歌曲，真的是卑微极了。不得不说 CCTV 和央视视频先后多次提及周深，真的是太子好了。从前虽然也有机会登上央视的舞台，但都是默默无名的，不被人注意的。今年的他可以让多个官方微博发布多条消息提及他，这一路的风雨，这一路的坎坷，终会迎来黎明的曙光。